锵锵三人行，朱立安，你好。哎，今天咱们谈谈共同关心的问题吧。嗯，谈谈咱们住房的问题吧。我以为你共同关心的问题，共同关心不是这个，不是食色二欲吗？不是，就是衣食住行吗？衣食住吗？嗯，对，朱立安，你他跟我一样啊，我们都是长期租房，是吧？你看我在香港也租过，在很多，你过过租房的生涯吗？当然了，我在香港一直是租房的。你的教授豪宅，我们的大学里的教授是提供宿舍，然后学校里没房子呢，你就到外面去租个房子，学校给你钱，也是宿舍。租房可贵了，对，但不过是学校给钱啊啊啊，就学校给钱。徐老师还是租房，租房还是租房。朱莉安呢？对，同样是租房。而且我发现你们外国人呢，跟北京租房特别不一样，就跟我们，你看我们现在反而像西方。就比如说你让我租房，我至少得是那种公寓楼的概念吧，那种抽水马桶、啊、对对，是吧，至少一些现代的卫浴设备，咱们其实要这北京能租到挺好的四合院，不是，好多老外不是挺好，就租那个胡同里大杂院里，嗯，对 对, 对, 对，照咱看是特破的房子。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他们不喜欢那种，因为现在中国盖的好多公寓啊，它都按一个模子做的，对，它就完全一个标准，你全是那种就是假木地板的，你都是一个样儿，那个全家具什么都是如出一辙的，所以你到那种公寓觉得特别没有味道。你不像欧洲租个房，它不但条件会好，而且它是就是多数房子它有它的历史的，它起码有几十年甚至上百年的那历史，然后你说有一点点就是我也不知道人情味儿吧。没错，你看我在巴黎看我那个中国朋友租的那个房子，好家伙，提着行李箱三层楼梯没电梯的，它都是老房子，咚咚咚咚咚上去，有味道，有味道。我专门，我走一步就是，没错，对，我专门找那些一星级的欧洲的小旅馆。真是有味道，不过当然厕所里也有味道。对，这个蟑螂也有味道。对，有味道啊，他就老外真的可以忍受一些不方便。你看他在那胡同里租的，那门都锁不上。我看有的老外租那房子，他骑个自行车，每天还挺美。反倒我们好像就很不适应。嗯。但是你要说北京现在租房啊，你知道现在有一个新闻，我给你们讲讲。据北青网报道啊，目前北京警方正在忙于向公众解释不得向违背作息规律者租房的规定。太可怕了，这怎么有这样的规定？我先跟你讲，这是哪里的规定？是上海北京都有。近日起上海北京都有。什么谁定的规定？北京警方在全市范围内开展了出租房主守法履责达标建设活动，集中检查出租房的五不租情况。我跟你讲，实际五个条件。五不租包括没有合法有效证件的人员不租，从事非法经营活动的人员不租，从事非法宗教活动的人员不租，所租非法宗教活动邪教啊，或者什么的，这就是非法传教啊。所租房屋用于非法生产、储存、经营易燃易爆、危险违禁物品的人员不租。对，最重要的这条，违背生活作息规律、有利用所租房屋进行违法犯罪活动的可疑人员不租。不，这句话呢，你看要前后要断开。嗯，要是他前面这个是单独成立的话，那就是荒唐。要是他是讲后面半句，前面半句可以不要啊。哎，对，就算正常作息时间也可以进行违法活动。就包括比如说是夜总会的服务生行吗？对，服务生是合法行业。对，那他也是这个不能租啊。所以人家现在人警察也解释了，就是徐老师这解释，人说主要是后半句。但是问题在于，为什么把前半句作为后半句的这个先决条件？就是因为你昼伏夜出的人，你容易涉嫌非法活动。老师，我猜一个，我发现中国有一个特色，往往就一出现以后，这种法律，然后大家一发现就挺不好、不健全，然后就是官方语言就是只不过是一个建议性的法律。实际上就是说，中国经常搞这个，他写一个法律，他不像就是我们那欧洲，就是要看这种法律就会觉得很可怕，因为我们知道你要在德国，直接就从明天开始是严格执行，但是在中国你就会发现，其实现在搞得沸沸扬扬，你过一年就根本就已经不记得有那么一个。中国从来是严法宽刑。对对对，严法宽刑，这个执法者有很大的权力。说的对，他提一个大框架吧，可能是。就我跟你说，就是很多时候，你比如说一个法规、法条的这个制定者呀，人过去人家有评论，就是说你的本意是好的，可是问题在于啊，都得想想怎么实行的问题。就是你有可操作性吗？你具体怎么实行呢？你好比说，房东，哎，你租给非法经营活动，他
他这所以现在有的网友就说呀，说现在这个房东啊需要比警具有拥有比警察还高的刑侦能力。这个事情不应该由房东负责。我怎么知道你是个怕啊？对啊，搞你非常你搞房东，我看你这人就像，我怎么能知道？因为到最后啊，这样的话很容易把社会变成一种就恢复到那种群众就是很可怕，对，就是很可怕的一种社会。当年真是可以做到这一条，那个居委会的老太太像看见朱利安这种长头发金发碧眼的主，那肯定不是好人。您别提了，跑中国来干什么？对，别提了，我原来住的那个院里面，现在好像是一个大的一个社区还好，原来那院里面经常有就是闲着没事的老太太，她真的没事就敲门，然后还要查这个，然后到处还说闲话，说有好像那个外国人他还没有合法的签证什么的。这个年代还有啊？这前两年的事儿，然后经常就给我星期一带个女的来了，星期五另外一个女的。对，就是这样，他就是这种。他就是说，一个房子只能租给一个家庭和一个朋友，一个自然人，一个自然人。什么叫一个自然人？你一个你像他这种说，你就不算自然人，像这种不自然人，就不养动物是吧？对，就好比你朱莉安，你看你喜欢找个女孩同居啊什么的。这你就有点问题了，这叫不自然人。这既不是一个家庭，又不止一个自然人，是两个自然人在里面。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待在中国吗？因为我觉得可以，其实可以活得挺潇洒的。对，为什么啊？因为中国就是那么一个环境，整天换女孩同居，挺潇洒是吗？不是，哇，这方面你在法国更自由，我告诉你。但是就是说，相对来说，其实在中国你可以过得很有弹性，它比较随意一点。如果说你真的像他们这些法律所提出的，你真的要严格执行的，我在中国待的这肯定就毫无意义了，都感觉就违反做，很希望到最后不要执行的。违反正常作息时间时候，想起前一阵有一个话剧，讲三陪小姐的话剧里边的那个主题啊，就是天黑了，姐妹们快起床吧。没错，这个、像日出一样，太阳出来了，太阳不是我们的，我们要睡觉了。没错，这样的意思。随着咱们节目的这个品位逐渐的这个提升啊，其实这几年我们失去了一部分重要的观众。在锵锵三人行节目的早期呢，因为我修养非常低啊，有时候讲一些成人笑话，俗称黄段子什么的，所以夜总会收视率最高。常常不是，因为它是中午播出，那个时候是第二，就是中午12点播出。人家说了，说是那个夜总会里的很多女性工作者呀，他们正好那个时候刚起床，中午刚起床一睁开眼睛听见，哎，讲的正是我们姐妹们的事儿，所以重要观众嘛。完了您就没法去夜总会了，没事，他们就说我要是坐飞机出事儿，一半的夜总会下半旗致哀嘛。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作息时间这事儿哈，确实是现代是多元化社会。我跟你说，你感到你都能你想象不出来。我们今年还是去年春天，我们节目组当时北京沙尘暴，你记得吗？我们要谈沙尘暴的话题，他们讲得很热烈。我说哪有沙尘暴啊？我没见过呀。他们说那当然了，你从来没见过白天，你怎么能见过沙尘暴？我说哦，我想起来了，我就记得我好像是开车的时候，其实我车上怎么都是土呢？那时候我在睡觉，我跟毛主席似的，就是白天那个睡眠状态，昼伏夜出。我这种人就是毛主席到北大图书馆管理员时候，幸亏没这规定，不然租不到房子。就是对，毛主席要不租不到房子、你这样的话你就想一想吧，好多搞艺术搞创作的作家画家什么，一般的因为夜里边安静，所以他更容易来灵感，所以一般来说这些凡是搞创作的绝对是这个作息时间不规律、这个所有的这些你说为人民服务的行业好多也是就是夜里值班的，包括这医院啊，香港啊没有这些明文规定，但是环境太文明了，我们这些人就是吃亏。比方说我呢，我半夜写东西嘛，我原来住在一个地方，那个地方很漂亮，外面有花园什么，我半夜写着写着呢，我坐着写不出的，我要出去走几步散步，所以呢到了半夜我就穿那个拖鞋就跑出去那个花园里边呢，我一面在想我的这个论文吧，我就坐在一个什么地方呢，坐在那个儿童的那个叫什么、那个滑梯啊，坐滑梯的那个下面，就坐在那里，还有这种跷跷板呢、我就坐在那个跷跷板上面，我在想，没过几分钟，我就发现后面两条狼狗，两个保安，就是尼泊尔原来的军人呢、在后面就盯着看我，也不叫我，就他们，没错，因为他们发现偷渡入境者了，
因为我心里想，半夜三点钟有一男人穿着短裤坐在这一个儿童滑梯上发呆，就像大陆表叔，哎，长得就是还发呆，他说发呆，对不对？然后就啊就把我，然后我就说我就坐在前面，然后身上证件真的什么都没有，对不对？然后就一定要带回去再给他们看。所以一个太文明的社会啊，你说也是作息时间，你知道香港尖沙咀啊，警察会赶人的。就是你知道那个台阶上你记得吗？哎呦，香港的十几岁的中学生小孩子早恋的那个你见过没有？晚半夜里他们一直能坐到天亮。你说那公园是吧？不是尖沙咀前面那个文化中心的台阶上坐的都是孩子，然后我就发现大概到凌晨两三点警察就来赶人查身份证什么，你们不能在这待着。他们专门有个称呼老泥妹。哦，老泥妹有过这个电影。他们专门有这样的称呼，他们是反叛家庭，他们真的在外面两个自然人。我总觉得一个社会啊，不能把什么事都管得太严了，要么太没意思了。水至清无鱼哈。所以现在也有人说，你说管得太严，最近你们上海呢，还在查处不是？老我们上了端了，不是把那房子隔板离开多少年，把那房子隔板都拆了。你知道，其实很多外来人口他特别穷嘛，他到上海打工。他们就有一种概念叫群租，有人打个比方说群租好像挤公共汽车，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明明一个100平米的房子，中间隔板，隔成好多个小间，说是你看有一套200平米的房子里边能住几十个人还是几百个人，就是那样。但是呢，周围人有反映说卫生啊，乱七八糟啊，就或者现在就开始说不要这个群租房这种现象。但先其实解决的这也不是一个解决办法，因为有好多人他就可能谈不上群租，但是我曾经，你要不允许合租的话，因为现在他打击群租的这个后果就是他合租也打击了，对对，就是说你连这个男女未婚的话他也不让住。完了，说我是说好像什么说什么啊？进步就是现在已经宽大了，不要看结婚证书了。看到最后好像还说什么什么，就是搬进有一些社区还实行一些什么，到最后他要查一个就是查什么什么婚育什么什么乱七八糟。哦，好像有的地方还是你就是说这个什么结不查结婚证，但是有那个计生。对对，计划生育，计划生育的这个委员会还是什么，就过来，两个是不是都淹了？淹了可以在我这儿住，这莫名其妙这些事情。不是，我倒问你了，我听说法国政府有这个廉租房啊，那好多，就说在市中心呢，花很便宜的价钱，这帮人就能租那种老房子，很有味道的。哎，我们那是这个比较社会主义走的比较他真的廉租屋呢，又是在稍微郊区一点的地方。他等于是有，但是现在也不一定，有一些地方就是说进来这个社会主义思想的影响啊，就是大家就越来，其实英国也是，有的人就是凭这个福利啊，比如说孩子多。英国最近不是有一对夫妇嘛，就凭这个孩子多，后来就是这个发现这原来的房子不够，搬进了一个是相当于这个1000万人民币的别墅啊，因为他们有14个孩子好像，然后就是他们领的，因为孩子多，他们领的这个电视里讲领的这个真的，他们领的这个基金啊，每个这个救济金每个月。就是加一块就远远超过他们在一个很不错的工作这个岗位上上班。当然，香港也是嘛，香港3000多一个，你要写14个，那一个月不就4-5万嘛？那不是高薪收入了吗？你知道前一阵儿，你记得香港有个老头吗？去打劫到便利店，为了住监狱，要住监狱，说这个就赶快报警，我要到监狱去吃饭。后来说老头本来是有宗源的，是住在那种所谓的那个公屋还是叫廉租屋里，但是你知道吗？后来给取消了。取消是为什么呢？夏天那里头太热，老头啊在外边睡觉，政府的人员到那儿去查，可能是查人的时候发现，哎，这没人呢，老头在外边睡呢，所以给老头给断了。不过现在这个城乡直接撞击啊，带来了很多这种道德的和现实的矛盾的。我朋友最近讲给我一件事情，他问我该怎么办，你们听听还怎么办。他一个很好的房子装修，花了很多的钱，里边有4个洗手间，全都是大理石的。可是装修的人呢，是住在那个房子里边的。装修完了以后呢，这些人呢，照理说就不能用里边的洗手间，就他里边那个洗手间装修好，他们装修有一套规定的。那么这些人住还住在里边，但是他们就要到花园里去挖一个坑，解决这个厕所的问题。而这个主人呢，这个时候呢，就开始思想矛盾了。你明白没有？他呢？说花园很肥啊，他说呢，这个很不像话。但是你说他让他们用他装修好的这个东西呢，
他又觉得他们会用的，因为真是都是农民嘛，都是农村来的，对对对，又会把他的房子弄。但是他说，要是你看，他说我好端端的房子，现在有这么多洗手间，又不让他用，他们这些人还在外面，而且里边这些装修人还带了女眷。老婆也来一起烧饭，男女都在外面这么露天的这么这，他这又很不人道。我就说你讲这个故事就活生生一个今天的社会现实，就是这种一方面的豪华的城市，一方面是廉价的农村的劳力，两种这种撞击。哎呦，你说是不是？一方面房价高起，一方面不让群租。你看，我跟你说，最近出了个事儿，挺逗的。从南宁飞重庆的航班上，然后呢，就是不是飞机上就俩厕所嘛，俩洗手间嘛。有一个洗手间，有个男子进去之后半钟头没出来，半钟头没出来，这个乘客们急着上厕所呀，然后就叫着空姐敲门，敲门里边也不开门。后来大家看到从那个门缝底下水漏出来了，说这是怎么回事。后来这空姐采取强制措施，就拿钥匙，哦，原来空姐可以拿钥匙开。正在这个时候，咵，门开了，一个人光着个膀子，挠着头发，有没有飘柔？有没有飘柔？飘柔。真事儿啊，真事儿。后来带这是农村跟城市撞击出来的。我告诉你是怎么回事呢？就按说这人就挺不对的。可是呢，接下来一说，这人说我到了这个他是个民工，那么因为现在机票都反复打折，最后也能特便宜，所以他这次选择坐飞机，从来没坐过飞机。那么他见到飞机的洗手间里头，哎，瓶瓶罐罐有很多，而且还有冷热水啊。他说我租的那种地方，他们住那种还没这么好的破房子，那都没有热水，都没有这个，一个礼拜没洗澡啊，一个礼拜洗不成澡。一看飞机上他有这个卫浴设备啊，那是能洗澡啊。我刚才洗了光膀子，我再洗洗头吧，给空乘小姐要飘柔。所以但是实际反映他们的这个居住的处境，连洗澡他洗个热水澡他都没条件。对，其实就是包括我们有时候在北京啊，或者在我原来在上海，有时候我自己租的房他都没有一个就是欧洲那种廉租房的那种条件，差远了。因为现在已经是真的，他们你说这种过着豪华生活，实际上他们一个月自己都不工作。对，逼得我们广大民工到飞机上去洗澡。反正飘柔飘柔飘柔，他觉得飞机应该提供洗头水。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像我还记得那个世贸什么的，就那时候龙永图还说过一句话，就说中国人应该习惯租房子，就是不要老有那种概念一定要买房子。但是新加坡好像都这样，现在都是这。但中国人好像很不习惯的，是吧？但因为希望有自己的东西嘛，就是大家觉得社会发展了，好不容易能自己有自己的东西，完了我能挣钱啊。中国骨子里呢就有句话说了大家心里不高兴，其实我完全不带贬义，我有时候讲现在的城里人很多是各地来的乡下人，很多人听了骂我。其实乡下人我都完全不带贬义，沈从文是以乡下人高尚的嘛，对不对？所以中国骨子里是一个农村社会，这点我们要正视。现在在大城市里非常豪华的酒店里边，大理石铺起来全部是蹲的坑。对不对？有的地方全部是蹲的，就他不考虑多元化的。中国有很多就是这么一个现实，农民呢要有瓦遮头，有地吃饭，有瓦遮头。所以中国80%的人有自己的房子，他觉得没房子，虽然现在的楼盘呢，都写着使用权只有61年了。只有60年了，可能还有一个，没关系。就中国人可能家庭观念很重，像比如说，我们就会想，我没有。我问你，法国农民有没有有瓦遮头这个观念？没法比啊，法国农民往往生活比这个城里人好，好多了。对，不一样，他没人口少啊，他没那么多竞争。对。但是就是说，现在呢，法国像我们这些国家呢，反过来呢，觉得其实有时候你留给孩子那么多干什么呢？其实中国人可能还有这种思想，就觉得我这房子以后啊，这将来给孩子啊，怎么样怎么样？其实我们就反倒觉得让孩子自己去拼，我为什么要给他那么多？他没那么多压力，就觉得一定要给孩子留那么多。中国人想的比较开，只给自己的孩子留，给下一代什么都不留。长江黄河哪有保护啊？啊，那中国人现在根本不考虑将来，那是一种对。对不对？就算买的房子几十年的使用权都不想，都说我活不到那么久，不用去想。对，考虑的都是留给自己家里的将来。对，就自己的孩子。发展太快，就是这样。那就租房子啊，这种生活方式，你觉得跟住房子有什么不一样？
跟自己的房子是吧？对对对，那很大不一样。我现在就是租的，有时候我特别想做的一些改装、一些装修，我都觉得可能下一次过几个月我就搬家了，谁知道？所以我就算了，所以就达不到自己想要这种舒适。租房子就是交女朋友，买房子就是结婚嘛。租房子就是交女朋友，对，中国人就不允许你这样交朋友一起住，所以非得结婚。有这真的有自己的房子的话，你交女朋友麻烦，他们老想着跟你结婚，这个、对对对，听过没有？朱莲很大的问题，很有体会，所以他不买房子。我没这体会，我还没买呢，是吧？还真的是，就是中国有些女孩子说的那个很恶毒啊，房子都不买，有车有房啊，父母双亡啊，就是择偶标准啊，就是你对他们就还有一些女孩子，等到哪天他自己的小孩都学到他这句话了，有车有房啊，父母双亡啊，他听听就心寒了。但是其实你说现在租房子啊，我倒觉得呢，有一种轻松的感觉。当然咱们想象的就是你有租房子的钱，你为什么不去供房子？但是我觉得那玩意儿有点，你站着说话不腰疼，实际上你得交了首期，然后你得一个月一个月这样的供，你随时你要断了粮，你的收入要是出现变化，你这就是对套牢啊。哎呀，你随时断了粮，你租的房子也不让你租了。哎，那我就潇洒呀，群租去了，群租去了，我上天安门广场摆摊去。你看有一些艺人也出现这样的情况了，有一些艺人就每个月挣的钱呢能挣好几十万呢，有的然后就刚买的房，然后可能就可能就走了，就去世了，完了之后这房子可能每个月供还好几万呢，他这谁来交？买保险就是没有这种保险。这个艺人呢有的时候是很脆弱的，你别看他有时候明星啊，他光芒万丈，他多少钱多数都是欠债的时候，我已经见过好几出了，因为花无百日好啊，你知道吗？他不像说别的稳定收入，他有钱的时候，他在上海看见说这房子我买了，喜欢我买了，逛，但是付了20%，对，但是可能到第二年，夸他你的星运就下沉了，而且名人马上就没钱了，因为他可能大家都能认出他，他总希望在一个比较舒适的环境里边，所以他要花好多好多钱给自己买这种环境。他的事业呢，跟他的体面有关系。我开什么车，人家会给你更多的片约，很多人是这样在想。但是所以一死了以后一看，哇，全部是负数。对，不过帕瓦罗蒂还是正数哦。如果我死后是负数的话，那是我活得成功啊。你别这么说，想追你的人现在就逃走了。我觉得这样你就会活得很快乐。活得很快乐。